镜周刊报道，郭雪芙似乎在不晓得孙奇君仍在跟旧爱勾勾缠的情况，被本刊直击连续与他过2夜。这种傻乎乎的女星，其实也有不少前人惨痛当小三的例子。比如陈意涵与发型师前男友 Tom 刚交往时，就爆出男方早有交往5年的女友，让他成了最傻小三，但两人还是交往了好一阵子，然后情断。去年陈意涵带球嫁导演许富祥，她的预产期就在1月底、2月初左右。李延景与信乐团前主唱苏建信曾交往，他曾主动向他女友薇薇解释：“我们是你们分手后才在一起，却被回呛。你知道我们分手是几年几月几日吗？”他才知自己当了小三。延伸阅读：雪芙成小三，